面对二十一世纪的新时代，环境生态永续是人类共同重要的议题和责任。东海大学艺术中心于2019年4月15日举办了生态绿能永续轻生命环境制造展，由本校创意设计暨艺术学院院长林文海策划展览，展期到5月14日止。我们东海最近推动四大永续，那 AI 也是我们发展的重点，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展览，我觉得也看得出来这个特色里面有包括生态环境加上 AI 的元素等等绿能等等结合 AI， 所以成为一个制造或者智能的系统。除了这个生态环境生态工法这些的呈现之外，我们也结合这个 AI IoT 能够把我们的过程还有这个生态环境的转变等等可以很有系统的、很动态的、及时的都呈现出来所以变成期待也变成一个生态教育的一个示范的场域。这个展是集结的东海的四个院，还有研发处，还有台中市政府包括东大西整治，包括东海湖翻转国际学院永续学程，工学院的绿藻翻转，建筑系的整个在做仿生设计，还有美术系我创意学院所做的大潭藻礁不要说再见。东海当为一个生态的校园，它有非常多的典范值得去开发，再去深入去深化这些智能制造，或者说各方面在绿能的展现，我们做一个很充分的显现。展示是翻转东海湖，然后把 AI 技术跟一些环境生态的技术放在里面，去呈现一个循环经济的一个概念。那用这个藻类去把那个东海湖的水净化，然后再利用藻类去做一个循环经济的用途。然后我们也有整个 AI 系统去监测水质，还有一些空气的品质。希望把这技术推广到产业界去，未来。透过展览提升公众对于生态绿能永续轻生命环境这方面的认知，期望可以带给大众东海师生更多面向的思考，并激发出更多对于提升环境的研究以及创造。